有鉴于客家艺术与人文保存的重要性，花莲市公所从4月6号开始办理为期16周的新课程——客家书语班，透过客家谚语结合书法，让民众可以认识客语词典的精华，也呈现中国文字传统的力与美。花莲市公所4月6号开始办理为期16周的新课程客家书语班，邀请到研习中国传统书法艺术超过30年的曾渊凤老师担任讲师，从基础握笔、坐姿、笔画练习到掌握书写技巧，一系列完整的培训课程吸引许多大小朋友争相报名参加。因为我觉得现在长大以后很多地方都需要签名，那如果你的这个签名就代表你这个人，人品，那如果你签名签得好的话，那个所以很重要，就是培养小孩子的耐心。我们会渐进式的把所有常用的基本笔画都教给大家，然后中间会有字例，那除了字例写过之后，我们中间会穿插一些我们要去认识这个书法，可能会介绍一些历代的书法家，还有会讲一些作品赏析的，然后看一幅作品要怎么完成。曾渊凤老师站在台前示范说明书写方式的差别，台下学员则是在老师指导下各个专注的练习揣摩，享受挥毫的乐趣。课程当中还融入了客家俗谚，希望带领学员认识到更多的客家传统文化。那因为我们客家的一个文化传统有勤耕与读，非常重视那个教育的一个文化传承，那希望我们可以就是由最开始的一个练习写书法来培养民众一个静心，然后细心，然后能够沉稳的一个精神。那也希望借由书法来学习那个客家谚语，能够让民众更了解一些客家文化，然后进而鼓励民众来报名我们通过一个客语认证的考试。那在人才培训的部分，今年因应很多的我们的一些客家乡亲跟志工伙伴的一个要求哈。希望能够开立相关的书法的一个课程，那我们今天也请到我们曾老师来教大家相关的书法的一个技巧跟练习。那我们总计有16堂的课程到7月，那我们希望说未来这些培训出来的人才也可以把我们非常重要的书法的文化底蕴传达给我们很多的客家乡亲跟下一代的朋友们。客家书语班课程结束之后，学员们的作品会在8月份由客行所举办的竹笋节当中展出。市长魏家贤期盼市民朋友可以一起参加活动，同步观赏花莲市公所的人才培训成果。记者徐丽群，花莲市报道。